不论是山治还是索隆，在关键时刻总是非常靠谱。路飞抓住滞留在空中的山治，山治大概目测了一下到达诺亚的距离，将力量控制在最可靠的范围内，一招空军橡皮踢将路飞准确地踢出了愚人岛的泡泡。路飞稳稳地抓住了据传诺亚的铁链，不过路飞这次头脑一热的追击，差一点让他丧了命。白星为了将诺亚引出愚人岛，拼命地游动身躯，通过龙宫城的连接走廊游去了外海。诺亚紧跟着也挤破了愚人岛的第二层泡泡，进入海中。当然，大成诺亚的霍迪和路飞也随着进入到海里。人类在海水里的活动能力会大幅度下降，与人类相比较，鱼人族在海水中可以翻倍的提升战斗力和行动能力。路飞是能力者，在海水中只能依靠泡泡。霍迪抓住路飞劣势的机会，用击锤打破了路飞的泡泡，接着重创路飞。路飞接触到海水后，浑身软弱无力，随着海流一点点向水底沉了下去。霍迪瞄准下沉的路飞，投出三叉戟，打算就地将路飞直接一击必杀。眼看路飞就要直接报废在愚人岛了，沙星从深海中赶了过来，弹开了霍迪的三叉戟，一手抓住路飞，一手抓住泡泡珊瑚，吹出一个泡泡后，将路飞装在里面，救了路飞一命。霍迪一看来了一道硬菜，好菜配好刀，于是从身上摸出来一把巨大的战刀，用刀做的鲨鱼鱼鳍，将这个战刀装备在后背上面后，霍迪以极快的速度向沙星杀了过去。本来人鱼族在水的速度完爆鱼人，沙星载着路飞可以轻易摆脱霍迪，但是嗑了药的霍迪就像口香糖一样，根本停不下来，以炮弹般的速度很快追上了沙星，加上他后背的战刀鱼鳍，让霍迪看起来杀气十足。霍迪瞄准沙星的后背加速俯冲，沙星反应很快，在霍迪袭来过来的刹那后空翻滚，躲开了致命的一击。本来与沙星并驾齐驱的几条大鱼直接被霍迪砍成了肉段。霍迪调整姿势继续追击，沙星忙得满头大汗，看这样子比速度是肯定比不过霍迪了，只能比战术了。沙星带着路飞躲进水底的礁石群中，霍迪随即追了上来，将礁石群全部砍坏，追着沙星不放。另一边，白星拼尽全力却十分盲目的在海底游动，范德戴肯在后面放肆大笑。现在白星已经命悬一线，在生命和配偶面前选择，白星一定会毫不犹豫的选择留下自己的生命。范德再次问出了那个可耻的问题：你愿意和我结婚吗？白星十分礼貌的回答：实在对不起，范德大人，你不是我喜欢的类型。范德没想到，看似柔弱的白星居然如此坚韧刚烈，顿时恼羞成怒，将手中数把飞刀投向白星。突然，三个身影挡在了白星面前，将飞刀中途拦下。来者分别是白星的皇兄黄星、翻车星以及尼普顿的坐骑小鲸鱼。面对极度无耻的霍迪，翻车星说了一句十分霸气的话：这门亲事我们不同意。范德除了会向目标扔东西，也没有其他战斗技能了，而且身为能力者，他无法在水中活动，根本不是黄星和翻车星的对手。现在最大的问题倒不是范德戴肯，而是巨大的诺亚。根据愚人岛的传言，诺亚是800年前愚人族的祖先留下来的重要宝物。一级王妃曾经梦想着将愚人族移居到陆地，这曾经也是愚人族的祖先尝试过的事情。诺亚就是愚人族移居的工具，是承载着整个愚人族梦想的船只，所以容不得一点损坏。翻车星指挥白星向海上面逃，海底有许多障碍物和礁石，必然会损坏诺亚，只有将诺亚引向海面，才能保证诺亚的完整。沙星和路飞看到诺亚正垂直向水面飘去，路飞心生一计，让沙星将自己送到诺亚的甲板上。范德戴肯是能力者，所以他锁在甲板上一定没有海水，只要路飞到了那里，不管是霍迪还是范德都不在话下。霍迪停下来思考一下，决定暂时放过路飞，率先解决掉范德。于是他抢先一步超过了沙星，向诺亚追了过去。路飞催促沙星赶紧追上霍迪，而沙星看着霍迪的背影，突然想到一个方案。诺亚的甲板上，范德还在为追杀白星而得意洋洋，转身一看，霍迪提着三叉戟，宛如死神一般站在他的面前。范德丝毫没感觉到霍迪身上满满的杀气，跑过去和霍迪炫耀：你看我用这艘大船折磨白星，牛逼不？霍迪微微一笑：我想到了一个更牛逼的方法，你过来听听。范德听话的靠了过去，霍迪用三叉戟直接捅穿了范德戴肯的肚子。如果你死了，这艘船会怎么样呢？范德这才反应过来，他和霍迪的联盟就此分裂了。霍迪是对他下了死手。范德忍着疼痛，用左手触摸到霍迪的身体，然后缓缓地将刺进自己身体内的三叉戟拔了出来。趁着霍迪不注意，范德从怀中丢出了一把飞斧。霍迪看着范德戴肯一副死不甘心的样子，哈哈大笑。这种疯子刘氏也是碍事，自己的计划早晚要坏在他的手里。不过范德用诺亚摧毁愚人岛这个方法确实不错，倒不如让他死之前再让自己利用一次。此时的诺亚方舟正好位于愚人岛的正上方，只要范德一死，拔拔果实的能力就会失效。
诺亚就会垂直砸在鱼人岛上，将整个鱼人岛摧毁。对自己最有威胁的草帽团就会被干掉。虽然自己会损失几万个部下，不过只要能够统领世界，人类的奴隶要多少有多少。霍迪得意地做着自己的春秋大梦，范德则用出脚下的暗器偷袭霍迪。霍迪一口咬住范德的小腿，这时候飞斧已经绕了回来，正好被霍迪躲开，正中范德戴肯的胸口。给我成为新鱼人岛的活祭品吧！霍迪阴沉的一笑，范德戴肯浑身一软，向着诺亚的深处坠落下去。现在只等着范德完全咽气，这样诺亚就会砸落在鱼人岛上。霍迪扭过头，看着依旧在逃命的白星，那是自己接下来的狩猎目标。诺亚砸毁鱼人岛，团灭草帽团，自己再杀死白星，所有的威胁就都清理干净了。自己建立新的鱼人岛完全没有障碍。霍迪提起三叉戟，以极快的速度冲向白星。范哲星和黄星护在白星身后迎战霍迪，却被霍迪一招秒杀。白星尖叫一声，但是也无能为力，只能继续逃跑。世界上游泳最快的人一族在强化后的霍迪面前，速度慢得如同散步。霍迪几个加速就追上了白星，他一把抓住白星的头发，另一手操起三叉戟，对准白星的后背就要刺下去。突然，路飞一声吼叫从海底传过来，霍迪迟疑了一下，沙星载着路飞以极快的速度冲了过来。路飞甩出手臂，用出一招蛇枪，香蕉手臂歪歪扭扭地抓住了霍迪的胸口，一阵电击，霍迪惨叫一声，放开了白星。此时，范德戴肯跌落在诺亚的船舱中，身负重伤，但依然苟延残喘一口气。只要他还有意识尚存，八宝狗式的能力就是有效的。白星拼命地向海面游去，霍迪阴险地笑了笑，说道：“已经晚了。”尼普顿的三个皇子听到霍迪这样说，都愣了一下，随即稍稍分析了一下局势，三人才恍然大悟。现在范德全凭一口气强撑着，如果他一死或者晕过去，诺亚就会下坠砸毁鱼人岛。范哲星和黄星想到这里，立刻向白星游过去，大声呼喊白星改变方向。不过由于距离太远，白星只顾着向上拼命的游，根本没有注意到后面的情况。霍迪冲出去，一脚踢翻了范哲星，然后用巨大的大战刀砍上了黄星。沙星载着路飞向白星冲过去，被霍迪拦了下来。范哲星情急之下奋力一吼，白星突然听到黄星的呐喊，会意之后立刻向横向游去，引导诺亚偏离鱼人岛。霍迪咂咂嘴，猛冲加速赶过去追杀白星。三个皇子随即围过去对霍迪进行干扰，几个人混战一团，而路飞在水里几乎发挥不出来作用。三个皇子也不是霍迪的对手，只能打打退退。诺亚的船体范德戴肯正站起身，举起一把巨大的双刃飞斧。霍迪被自己的左手碰到过，这把斧头就当作给霍迪送行了。范德准备将巨斧抛出去，但是由于身负重伤，身体虚得很，范德身子一歪，斧头掉在了地上，范德的脑袋撞到了杂物上，晕了过去。于是追随着白星上升的诺亚突然停住，紧接着向下面坠去。虽然白星引导诺亚稍稍偏离了鱼人岛，但是明显距离是不够的，只要诺亚掉落下去，依然可以将鱼人岛砸个粉碎。鱼人岛陷入危机，鱼人岛的广场，秃头海怪正因为被范德戴肯抛弃了而悲伤的大哭。另一边的海怪克拉肯正出拳热身，准备好和秃头哥干一架。可是秃头海怪这个状态完全不想打架。霍迪的干部隐形鱼人斑马哥脑袋瓜一转，想到了一计。想要将巨大的克拉肯制服，恐怕凭己方这个臭鱼烂虾太不容易，不如直接利用秃头海怪将克拉肯打败，这样自己一会儿也能留个全尸，不至于被克拉肯打扁了。斑马哥告诉秃头海怪，范德戴肯并没有抛弃他，而是让他镇守在鱼人岛。果然是范德的得力部下。秃头海怪被一顿洗脑，相信了斑马哥的话。斑马哥趁机给秃头海怪吃下了凶药 ES， 秃头海怪野性大发，嗷嗷冲向克拉肯。克拉肯起身迎战，却被秃头海怪一拳打晕。揍晕了克拉肯，秃头海怪还不尽兴，到处搞破坏，结果招惹了慎平。慎平转身一招鱼人空手道回旋踢，击退了秃头海怪。秃头海怪倒退了几步，伤及娜美。山治立刻暴怒冲过去，对准秃头的脑袋就是一脚。秃头海怪疼得大叫，血用的药效也退了下来，愣在原地。秃头海怪简单分析了局势，慎平他是了解的，肯定打不过，那就拿眼前这个人类来出气吧。秃头哥一拳向山治捶了过去，山治灵活的躲开后，用空中步行跳到秃头哥的面前，接着就是一脚将秃头哥狠狠地踢倒在地。陆地上，娜美面对一群跑过来欺负他的鱼人海贼，挥动魔法天后棒，释放出一排排黑色雷云，一阵阵电闪雷鸣之后，将周围的鱼人劈翻。受到雷电波及的干部乌贼鱼人胡子哥气得要死，和隐形鱼人斑马哥一起合力控制住娜美。胡子哥举起自己的乌贼刺刀刺了过去，这种刀子一旦刺中生物，就会将生物体内的水分吸干，把对手变成标本。不过胡子哥的乌贼刺刀也是有克星的，那就是本来身体里就一滴水分也没有的布鲁克。布鲁克挡在了娜美的面前，胡子哥对准他一阵猛刺，发现并没有什么卵用。这时路过的弗兰奇正追着一群鱼人猛揍，看到胡子哥体型大，样子很嚣张，跑过来直接就是一拳。
红鲨鱼人达摩与乔巴在地下岩层展开追逐战，两个人好像在比谁挖的坑更多。乌索普在外面接应乔巴，长期的配合作战，乌索普和乔巴早又达成了一种默契。乌索普对准乔巴挖通了地洞，发射一枚骷髅爆炸星，一阵轰炸之后，将地下达摩给炸飞出来。鱼人海贼们一看，这伙人也太强了，只能嗑药了。但是嗑药有用的话，还学习霸气干什么呢？霍迪的保镖蓝环章鱼酒鬼哥让属下端了一盘子凶药下酒，凶药救酒越喝越有，直接喝得他原地变身，与霍迪一样变成了头发花白、凶暴无比的怪物。本来酒鬼哥喝醉酒后剑术就会提升一大截，见人就砍，吃了大量凶药变身后基本上无人可挡，操着数把砍刀冲入人群中就是一顿砍杀。他看自己人倒是没什么，不过他错就错在盯上了罗宾。酒鬼哥抓着刀子砍向罗宾，索隆闪现过去将他拦了下来。面对杀气腾腾的酒鬼哥，索隆微微一笑，这个比刚刚那些给自己热身的肉馅有本事多了。在进入新世界之前，就用这小子磨磨刀吧。深海中，路飞为了阻止诺亚下落，与霍迪展开激战。如果脱离了沙星的保护，路飞唯一的希望就是诺亚甲板上的空气。霍迪也料到了这一点，挨了路飞一拳之后，霍迪绕着诺亚猛冲，用自己背后的大战刀鱼鳍将包裹诺亚的泡泡切断。路飞在水下唯一的战场被破坏了，霍迪瞄准路飞甩出的水滴，企图将路飞身上的泡泡一并打破。好在路飞拼尽浑身的力气躲开了霍迪的水滴攻击，但下一秒霍迪就闪现在路飞面前，准备一击必杀。还好沙星冲了过来，用尾巴将路飞击飞。霍迪面对沙星没有急着出手，而是采用了心理战术怒怼沙星。身为龙宫最强战斗力之一的皇子，居然如此不堪一击，真是丢鱼人族的脸，连国家都保护不好。霍迪骂完了，满意一笑，接着追杀路飞。沙星说：“你骂完了就想走？”转身就是一招超级海流。霍迪躲开海流后冲了回来，抓住沙星的头发，用背部战刀将沙星砍伤。沙星十分气愤，又气愤又好奇，为什么身为鱼人的霍迪对同胞如此残忍，甚至不惜要利用诺亚摧毁鱼人岛，不顾岛上数十万的同胞和在鱼人界一起长大的兄弟。霍迪靠近沙星，低声向沙星说出了自己的秘密。沙星听后身躯一震，霍迪趁机用背部的战刀再次捅伤沙星，然后将他抓起来丢入深海。路飞被甩飞后，白星公主在后面稳稳地将路飞接住。白星眼见兄长被重伤，尖叫一声，但是他心里记着沙星与他交代的事情，保护好路飞，无论什么时候都不要离开诺亚。白星拖着路飞向诺亚游过去，霍迪紧随其后。凭着他们两个人无论如何也不能在水下打得过霍迪。不过沙星给路飞留了后手，鱼人岛位于外海的储气室联系了路飞，士兵们按照沙星的吩咐，准备将储气室所有的空气都集中起来，吹成一个巨大的泡泡，将诺亚包住。路飞只有在那里才有机会打赢霍迪。说干就干，士兵们将充好气的巨型泡泡瞄准下坠的诺亚。这时霍迪冲了过来，路飞冲上前踢开霍迪，将他后背的大战刀硬生生掰断，接着用武装色强化拳头将霍迪击飞。霍迪为了获得力量，疯狂服下大量的凶药，变得更加凶残变态。二人准备好了最后的决战。我是先锋君，咱们下期见。